那多文章嘅细节，先来投入白一片土，一片秋用笔，老年人为下上分嘅词汇扣起来，三点配合词汇本，了解正确嘅念法，语文嘅意思，包每用词汇本嘅记忆复习词汇嘅正确用法，比如讲用下背嘅文章来示范。阿妹上来熬满酱，当从现五下饭。伫当到战斗人才界学论冲突，冇办沙地阿妹系蛮人，甚至很有道的描述了解，透入摆来参加比赛界，帮皮肤食阿妹的。不过阿妹自己目前来做界，就是拿出最好嘅表现，唔是唐人。狗急无人，真正强界人总系用心机来讲话。天顶比赛紧进行，事实阿妹界分数听音唔多，佢限系10万股压定压紧，当家就来到最尾一关界听7卡。教练老阿妹质量过后，打算千名股去边去吃50卡个界冲量。系讲新讲咧，阿妹会系了解学论界金牌得主，包妹非常大爽。阿妹这排咧，佢点到唔会迟到见效，因为佢哋思算是排咧，总比冇试过将来后悔下感念。阿妹发誓4年过后，会重新转到学论界比赛冲突。来到台湾争取预得金牌。文章作者有时会有注脚，表示出特殊或是需要特别解释的地方，像是本文就有一个注脚来注解举重比赛的专有名词挺举，因为卡是举拿的意思，所以挺举叫做挺举卡。特别系两只卡，大家强调要当到冇强容嘅发音，大家做得注意，